现在开一家天猫店铺大概要投入多少钱呢？现在的门槛它是比较低的，然后基本上现在都有这种什么呀，保证金类型的，就是你可以租这个5万的保证金。一般的旗舰店的保证金是5万，专卖店是10万。如果你要是中旬入驻的话，比如说现在7月份入驻，只收你一半，等于是如果你要是交这个保证金的话，只需要全年1500，这个半年的话大概750块钱左右，然后再加上这个服务费大概3万块钱一年，是吧？然后大概就是这个费用。所以说为什么有些朋友说，你看我现在我想让你运营个店铺，然后你看你接我的店不接我的店呢？一般的我都一开始很早以前我全店运营的我就接天猫店，因为说白了你有一个天猫店呢，最少比如说有5万的保证金加上3万的服务费，你先拿出个8万去，然后再运作什么乱七八糟加上，有可能你得预备个10万20万的来开这个店，它是相对来说有一定的这种门槛的。但是现在来说，基本上说白了，你现在要是开家天猫店铺，随随便便手头有个3万4万的也能开一家店，是吧？但是我要求这个门槛高吗？一点也不高啊，就是个普通人，只要是你稍微有点货源的，基本上做天猫店铺也是可以做的。所以说现在的天猫啊，它不跟原来似的那么怎么说，就是寸土寸金或者那种值钱了。现在的天猫店基本上就是怎么说，市面上如果你要买店的话，是吧？这家伙不值钱，有的免费送。知道吧？所以说现在来说，天猫也不是什么门槛了，啊，主要是看你现在卖的这类产品，是吧？然后目前的一个经营情况，包括咱们合作，咱们能不能达到双方共赢的一个目的，是吧？所以说我在这儿给大家大概说一下，就是关于这个天猫店铺，然后入驻的一个收费的一个标准，包括就是有一些朋友你说想找我合作，是吧？你有一个大概衡量的一个指标，是吧？有一些朋友你们是淘宝店。你们连货源都没有的，你找什么运营啊？你肯定你是不合适的，只有自己学习合适嘛，是吧？所以说我在这儿就是好意的提醒一下，你们自己也不要盲目的在外面说，哎呦，我现在我有个什么店，我自己感觉弄不愿弄了，我想请人弄，这种是最错误的一种想法。你请人弄，是吧？你这店铺，比如说你就是个淘宝小新店，你都得养店的，把店铺养起来，慢慢的都才能做。就是我做，我也得帮你养店。只是说更快一些，但是说白了，如果你说我让你调直通车或者调付费这一块，我怎么你帮我操作，这是可以的。你说单纯的全店运营的一个小新店，培养周期太长，是吧？你这个也浪费你的时间，也浪费我的时间，还不如你自己来学习这一块，从零开始自己养着做。关注我学习天猫淘宝运营，一下的实操经验。